因为疫情紧绷，很多场馆都关闭，艺文展览和活动都无法参加。不过现在可以透过镜头带领大家到客家事务处会馆，欣赏书画家唐大煌的个展，看看精致美好的画作，缓解大家紧张害怕的压力。花莲县客家事务处艺文会馆五月份推出的是书画家汤大煌的个展，这是汤大煌最近几年来在落韶山上生活的写生作品，透过细腻的工笔画法呈现出令人惊艳的画作。好，我们今年呢一共有六个档期，每个档期都有两个月的时间，那现在呢是最受欢迎的汤大煌老师的工笔画。那他的工笔画呢是融合他跟先生两夫妻在洛少、经营果园的一些生活点滴，然后他用他这个非常高超的工笔画的技术，把所有的花鸟水果还有山的风景、一笔一笔用勾勒的方式、工笔画来画出来。书画家汤大煌从水墨画到工笔画，每一个阶段都致力研习，并且在传统技法当中发展个人独特精致的技法。这次个展也是他书画创作历程当中相当杰出的表现。接触工笔是因为我先生他有果园，那我一直在思考这个创作的问题，因为我觉得那个果园里面的一些蔬果类哈，还有鸟类哈，用水墨画的话比较难呈现。我希望说用那种工笔的那个技法哈，更写实一点，就是比较细，可以表传达出它那个鸟类的细致啊，还有水果的那种精致啊，所以我就又栽进了那个中国工笔画。但是我又嫌中国工笔画有点太单调了，就像我刚刚讲的，好比早期的作品就有点单薄了一点，所以我就融合了一些西方的技法，所以我又去台师大去读研究所，所以这个都是我读研究所的作品。对，我就把我读艺专时候一些西画的一些那个媒材材料，哎，融合了中国的那个工笔的技法，还有一些水墨的技法，把它结合。目前肺炎疫情紧绷，许多艺文馆场都关闭，民众不能够前往参观欣赏。今天透过电视画面带领大家来欣赏汤大煌的书画作品，希望能够一解大家紧张害怕的压力。谢瑞慧，简祥报道。